我同你结婚之前先做下买嘛，结婚之后啊，庄也买回，一只人穿一只睡衣，甲手里揉个菜脯，直接下来讲话。看我大不了搞啊，结婚之前个老婆你养养好，结婚之后你说一身臭毛病，你这个还唔晓啊？侬个要哭啊！侬个要气白，我甲你讲，自家子女结婚之前哦，明年乖乖就是伢个香哦，咱模特嫁开了之后，面包子就先包下包啊。他那结婚之前好大好好大，你好在烫金一样个，我好在貌美如花。全精力说无同，你说可是嫌三嫌四。弟啊，你冇得明白这个道理，咩人配咩人，咩人咩对台。你老婆那是个个鬼货，你就肯定是个不好。你老婆那香瓜菜，你就肯定是个大草包。你老婆那个唔明破啊，你就肯定个无得用啊。这个咩个？这个是瓦那金龙点哦，叫变生出灵芝香草。瓦那了几个臭屎，那个，他就肯定要香菇晒菇点。你老婆咩样，冇得出个咩条件啊？那个臭菇菇浓浓啊，那冇明水碗，那个好团面，冇得晒煎啊，那个红椒来晒个。无侬个大伯笑出来，只要表姐袂熬，无论自家子女要不熬掉去，想起家己老婆子长，伊妈问个了家己，又要退不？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我才不好，我来说你，我把灯开开。我同你结婚之前先做下买梦，结婚之后啊，庄也买回，一只人穿一只睡衣，甲手里揉个菜脯，直接下来讲话。看我大不了搞啊！结婚之前个老婆你养养好，结婚之后你说一身臭毛病，你这个还唔晓啊？侬个要哭啊！侬个要气白！我甲你讲，自家子女结婚之前哦，明年乖乖就是伢个香哦，咱模特嫁开了之后，面包子就先包下包啊！他那结婚之前好大好好大，你好在烫金一样个，我好在貌美如花，全精力说无同，你说可是嫌三嫌四。弟啊，你冇得明白这个道理，咩人配咩人，咩人咩对台。你老婆那是个个鬼货，你就肯定是个不好。你老婆那香瓜菜，你就肯定是个大草包。你老婆那个唔明破啊，你就肯定个无得用啊。这个咩个？这个是瓦那金龙点哦，叫变生出灵芝香草。瓦那了几个臭屎，那个，他就肯定要香菇晒菇点。你老婆咩样，冇得出个咩咩条件，那个臭菇菇浓浓啊，那冇明水碗，那个好团面，冇得晒煎啊，那个红椒来晒个。无侬个大伯笑出来，只要表姐袂熬，无论自家子女要不熬掉去，想起家己老婆子长，伊妈问个了家己，又要退不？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我才不好，我来说你，我把灯开开。